我们今天的目标是爬到山顶。欢迎收看《北京徒步日记》。这是我第一次在北京徒步，真的狠狠的给我上了一课。想去漂亮一点的地方都要100多公里，比面试搜的北京徒步直接给我赶到河北来了。果断选择租了一辆车，路上还会路过八达岭长城，开了2个多小时的高速和半个小时的山路，终于到了起点，发现了一座荒废的很好看的小房子。这是他俩第一次徒步。我们今天的目标是爬到山顶。红豆八宝粥的那个，八宝粥那个，哦，八宝粥，哎，这个是自己采的野菜吗？对呀，野菜，可以闻一下吗？闻一下，没有别的味儿，还挺香的，就拿来炒菜，直接炒，就是拿开水烫一下，出来直接吃，对，搁溜，然后吃了吃，炒肉都行。听着阿姨的口音，我已经很确信我确实到河北。才走500米，我们就决定先在草坪上躺一会儿。不得不说，这座山真的挺漂亮的，我还有一种在重庆的错觉。我们大概走了3公里的山谷土路，就可以看到成片的大草原。这里的天空真的太蓝了，而且还有成群的牛。我超级喜欢这一条路，可以随便找棵大树坐下休息，还可以听到山谷的风声和铃铛声。看到这棵树的时候，朋友直接喜欢到走不动路。啥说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儿真的很美，而且无人开采。无人开采。在线求解答，这到底是棵什么神仙树这么好看？继续向上爬坡，这2人已经累到不行了。我们非常好。那一位呀？那一位流浪汉呢？在干嘛？我们在休息。我看那边还有牛。愿望完成，爬到山顶。这条路线确实很美，不枉我开了2个半小时。那就奔跑庆祝一下吧！但是我们今天还是做到了上山，对吧？到了山顶，下山了。下山了。女生在一起就是会唧唧歪歪的一直聊天，还聊到了安全感这个话题。他们也给了你很多安全感呐。这我觉得你的安全感是被很多的是周围的人给你的给。对呀。但是我觉得我的安全感都是我自己可以给自己很多。就像你说的嘛，可能我觉得别个会觉得我很坚强啊，或者啷个。但是我觉得我内心确实很坚强啊。很多事情我都可以想得很通，我不太需要别个很关心我。可能很多人都会觉得我有点冷漠。但是其实你冷漠，你是因为害怕，在害怕一些东西。我操！我害怕啥子？原来我跟你说，其实他比如说跟一个人走得太近，然后那种受伤吗？不好了，你那种隔离感，然后对方接不住你的脆弱缺点。是像你顺哥说的嘛，我直接不上心，我失去了都不难过。对，都是有点那种感觉。就是这个样子，我看到的。就是你就一直就是觉得对方说一直我不需要，我觉得这些感情对我来说什么什么。其实，如果这个感情是有的话，你是开心的啊，是肯定开心啊。是的，有时候把个人都是武装的太那种了，太坚强，别个不想靠近。对，你就是那种感觉，就是你太刺猬，就是太刺猬了。就是别人都还没有靠近你多会儿，你就把你的刺全部都支棱起来了，然后就是让别人难以靠近。我其实很理解年刚，因为你要刚刚说的话，我最近1年的状态都是这样。就是我的每一段亲密关系，不管是跟对象还是朋友，好像都是别人更需要我，我觉得我的爱都是不够满到溢出来的。但前2天我跟另外一个朋友深度聊天的时候，他跟我说了一句话，还挺触动我的。他说勇于把自己交出去，依赖别人也是一种勇敢。其实我是个不太爱去聊感情的人，因为我觉得每段感情都是脆弱的，而我只想活好这一刻，把自己坦然的交给这个世界。那至于后面发生的事儿呢，就该来就来，不来也挺好，就像徒步一样，没走完也没关系。回程的途上还看到了一场超美的日落，我们不就是在不确定性当中收获意外的惊喜吗？